第251首梦境与咳嗽。正于梦境，黑影雨，黑影气愤，丢宝贝，叮当作响，谁人现？却是无用，只当避。无用却是现世情，人情冷暖，只来痕。待你归来，我上狱，停止咳嗽，呼唤妻。醒来已是湿雨，浓云迎风展。回来却是奉田野，不是远处心已留，故乡也有欢声笑语不言处。断十里挥一挥手，作别西天的云彩，却是根本没有远走。